大家好，今天是2025年的9月27号，我们今天接着来看看国内房地产相关的新闻啊。首先我们来看看上海的一个豪宅。那说起上海的豪宅，我脑中第一印象就是黄浦江边的那个什么新盘卖的非常好，什么套均8000万的房子基本上是开盘即秒空啊。但是上海的二手豪宅并不像这个新盘那么火热啊。说32亿取景地啊，上海老洋房啊第3次流拍，8月以来多处过亿豪宅拍卖遇冷啊。说9月25号，阿里资产平台再次上架一栋位于上海的这个百年洋房。说这栋洋房始建于1924年啊，是这个上海市的文化保护建筑，曾是多位名人的这个居所。说近年热播电视剧啊30而已，安家曾在这里取景。说这已经是该栋这个老洋房第3次这个拍卖，起拍价降至了8299万，就不到这个8300万。但是9月26号还是以无人报名啊流拍结束，这已经是第3次流拍了。说值得注意的是啊，该标的有租约到2029年，月租金是67500块，你折算成每年这个租金的话，大概就70万左右嘛。那你看它这个房子，你即使现在以现在的价格拍出去，对吧？8000万，我们就好算一点，8000万，它这边的租金大概一年就是一个70万啊。也就是说，你买了这个房子，你光靠这个收租的话，静态的去算啊，至少需要100年才能回本。所以你觉得这个房价跌到位了吗？说该房啊，首次拍卖起拍价为1.5亿啊。第2次拍卖降至9600万，说这是第3次拍卖，起拍价直接降至8299万元。说相较于首次起拍价接近于这个腰斩啊，但3次拍卖均无人报名参加，以这个流拍结束啊。现代快报记者发现，说8月以来，阿里资产平台上架多个这个起拍价过亿的豪宅拍卖标的啊。比如位于这个杭州西湖边的一栋这个独栋别墅啊，9月2日啊以1.2亿元起拍；位于北京的一处传统四合院，8月29号以2.2亿元起拍。该四合院标注为清代中唐大人的这个观点，那就相当于现在总理大人的这个居所啊。但2起拍卖均无人报名啊，竞价失败啊。看来这个豪宅不好卖，不光是上海这边，全国都是一样的。毕竟现在资产下行啊，你说这个有钱人他现在会去想着去买这些豪宅吗？就豪宅现在最大一个问题就是流动性的问题啊。你就像上海那个豪宅一样，对吧？他一开始拍卖说1.5亿，现在即使你腰斩了，你降到一个8000万了，该没人看还是没人看呀。现在有钱人都不傻，有钱人现在有钱啊，他要么就是躺平啊，要么就是想办法把钱润出去。就连这个王思聪啊，他是不是也把上海的房子往外卖？这个之前好像有报道说王思聪现在已经定居在这个日本了。这个有钱人现在都拼了命的往外跑，中产嘛，现在肯定是没有这个承接能力的。中产现在都在消费降级，都在这个还债。那有钱人不接，中产也不接，那你说你这个房子你想卖给谁？那你看这是有钱人这个豪宅现在卖不出去，那韭菜的房子怎么样呢？我们来看看陕西这边的一个情况，说这个原本想着选择大品牌央企开发的楼盘放心啊，结果按揭1-2个月之后，我们就成了这个高位接盘者。陕西业主小丽向这个华商报、大风新闻反映说花费200多万刚按揭的这个期房，1-2个月后相似户型突然间就降价17万。9月24号啊，这个华商报大风新闻记者与这个业主小丽啊，来到位于陕西西咸新区丰东新城的西安软件园保利云谷合筑楼盘，这属于央企保利的这个楼盘啊。说施工现场的这个塔吊在这个缓缓的移动，工地上还在正常施工。小丽介绍啊，她选择买该楼盘的主要原因，一是现有住房是这个老旧小区，没有这个电梯啊，缺乏良好的居住环境，养老生活不便，那是出于这个改善的这个目的啊。二是经朋友推荐了解到啊，这个位于这个软件园西侧的这个楼盘产品新颖，符合这个改善居住需求，而且这个楼盘开发商是央企背景保利集团的房企一个。如果连保利的房子啊都出现这个问题的话，那国内现在基本上你没有房子可以敢买了啊。这小丽是今年7月底购买的该楼盘房子，看来还是比较猛的。这个时候敢去这个买房啊，这都是勇士啊。说合同显示啊，这个房屋首付是111万，贷款了这个90万，一共是大概200万。车位首付是15%，不到2万，剩余7万多采用这个无息贷款。房子是这个期房，预计2027年的5月交付使用。令小丽想不通的是，9月份啊，经他推荐，
一位朋友在同一小区同一楼栋购买了户型相似的这个房源，房屋总价却便宜了13万左右，车位价格也便宜了这个4万，加上开发商拒绝承认的2.6万元老带新的这个奖励总差价达到了大概20万元那我就大概知道了。你看他们一开始买房子的时候也是经这个朋友推荐他买了房子之后也推荐这个朋友，我感觉就有点像这个传销，对吧？你自己踩坑了，还要拉这个朋友下水，你自己买房亏钱了，还要带上这个朋友这个小丽说仅仅这个1-2个月房子就降价了10多万，说这令工薪阶层的他难以接受之后他向这个开发商询问降价的原因对方说是这个工底房在这个保利云谷合住楼盘，华商报大风新闻记者见到了有类似遭遇的业主王亮他介绍当初这个业主们选房时销售人员往往会称这个业主中意的房子已经卖出去了，让选其他的这个房子。那这都是销售的一个套路嘛，肯定先去卖这个不好卖的。说对于工底房降价的情况，该业主称他5月份购买时价格比这个备案价低了7个点左右，现在降到了备案价25个点左右，也就是短短的4个月的时间，等于说就下跌了这个10%几。说这样算下来，业主直接损失了10几万、几十万不等，大家几乎都难以接受。说这位业主介绍经过这段时间的维权他认为根本就没有这个工底房，只是开发商降价的这个借口如果真是这个工底房的话，就要有相关的这个流程，特别是开发商和施工方、材料方之间的这个合同业主维权多次索要这个合同，开发商都不给看。那开发商凭什么给你看呢？这属于人家商业机密呢，没必要去给你公开对吧？这个华商报大风新闻记者从这个保利云谷合住楼盘工作人员处了解到说这个初步掌握类似这个业主小丽的这个情况也就是维权的这些业主大概有20-30户按照当初刚开盘时的价格和现在的价位同楼同户型差价有的在这个40万左右。那你看那个小丽她刚才买那个房子大概就是一个200万左右嘛，200万降一个40万，那妥妥的就是20%，短短几个月的时间降了20%。保利作为有这个雄厚实力的这个央企怎么会对这个施工方工底呢？工作人员介绍，工底房在地产行业常见严格的这个流程应该是开发商和施工方、材料方之间的有合同，购买这个工底房的业主是从这个施工方那边去购买的，开发商给这个施工方、这个材料方一个更名的一个权限。但现在购买的操作方法还是跟以前常规的这个购买方式是一样的，他们接到的通知是按这个工底房价格出售但不是说工底房，是工底房这个价格。就说白了就是保利这边在降价嘛，这个业主受不了这个9月24号，华商报大风新闻记者采访这个西咸新区丰东新城这个住房和城乡建设局工作人员称对于这个保利云谷合住项目工底房降价出售的事情，他们已经接到了投诉，住建开发商和这个部分业主还在这个交流，具体结果还不清楚。对于如何界定这个工底房工作人员称，按照正常流程开发商和施工方或材料方应该有个协议，只是不知道开发商为何迟迟不提供给这个业主。这个我们刚才也说了，没必要提供给这个业主，人家开发商这个房子愿意涨价愿意跌价，这是开发商自己的这个权利你业主也管不到我们这些业主我感觉就相较于我们这个 A 股的金融消费者来说，这个心理素质真的差太多了。你就想想看，这个房价你都明知道要跌，那你为什么要去买呢？也没有人逼着你去买，对吧？你不光自己买了，你还为了那点什么可能开发商给的一些什么佣金你还去坑自己的朋友，让自己的朋友也去这个买房。就说真的，我真没法同情这位业主就我们从这里也能看出来，即便是这个央企保利，对吧？他现在日子也不好过，他现在不降价卖房，他这个房子就卖不出去。那他房子卖不出去，那到时候是不是要像这个万科一样，也要爆雷给你们看？那到时候保利爆雷了，这个责任谁来承担呢？你这些业主能承担吗？承担不了吧？说真的，我挺佩服这个业主的。你看他买房子是买在哪里？买在什么西咸新区但凡一个城市带什么新区的那个地方，说白了就是以前这个郊区这个房价跌的应该是最猛的。以前这个地方政府他为什么这么热衷于开发什么新区？因为新区那边土地多呀，它土地多，政府就是靠这个卖地。那现在由于之前卖的地太多了，那边相关的这个配套毕竟不是这个核心区这个房价降幅是比这个核心区要多得多的
反正我在网上也刷到一些这个短视频啊，据说那个西咸新区那边房价相较于之前的高点普遍降幅至少是一个腰斩，跌多的话可能能到一个60%。我在网上也刷到一些什么那边的业主卖房的一个视频啊，之前买的房子假如说是一个什么动不动是个200多万，这亏个100多万往外卖是非常普遍的，所以我也不懂现在你还要去这些什么新区这些地方买房，真的不太理解。你如果现在要去买房的话，尽量还是在这个核心区啊。核心区尽管这个房价也在跌啊，但是至少你买了这个房子之后，它是有这个流动性的。这个只要你降价，这个房子还是有人愿意来看的。这个新区那边可怕就可怕在，即使你这个房价你跌了很多，就怕到时候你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连看房的人都没有。中国的房价未来一定会涨，只要是你手里的纸还在印，房价就不会就此止步。我原来说过，短期看供求，中期看地价，长期看发钞。从房改之初，那时候全国的平均房价是多少？才2000多块钱一平方米。80年代初期，在北京有人拿4000块钱买了个四合院，当时我不懂房地产啊，我要懂房地产，我拿2个四合院多好。那现在你在深圳大街上一看，凡是有房子的人，满街走的都是百万富，这就是货币增发的结果。货币发并不是都进入通胀啊，哪去了？就进入到了房价和其他资产价格。你看看我们中国这些年，矿山在涨，土地价格在涨，房价在涨啊，这些资产价格它都是随着货币的发行不断的推升。大量的货币它进入到了土地价格和楼市价格之后啊，它对于全体有房的老百姓，它都是个利好，而不是个利空。如果它都进入 CPI， 大家受不了了。CPI 就是物价，你买米的、买面的、买油的，要进入这个就受不了了，就是物价在涨。而且我们相信货币要继续发，越是经济低迷，越是要发货币。我们都知道这个无上限的发钞，那才使美国度过了经济低迷。我们后来看到日本的安倍的3支利剑怎么度过低迷啊？它不都是发货币吗？我们这么多年不是货币也在发吗？我们也看到美国的房价长线直涨，中间跌了一段时间，然后再涨又超过了历史，为什么？它货币在发。所以说你在货币增发的情况下，你房价从长线不涨是不可能的。所以我说你说未来怎么样？我觉得历史能告诉未来啊，全世界都是这么走过来的，我们中国人也是这么走过来的，资产价格一定能扛得住啊。但是现在跌是因为信心不足。你试试，你看从5、6万块钱一平方米，你跌到4万块钱，你是什么滋味？所以不能让老百姓的家庭财产这么轻易的流失啊，要保住他的家庭财产不受损失，这才有信心。就是老百姓他怎么样能够恢复信心，这件事啊不能空说。你得看看股市怎么恢复的信心，涨起来他才相信不跌了。你看最近股市稍微一涨，很快有些人就开始入市了。那你楼市怎么稳啊？你说房价继续跌，你买房吧，你不能这么说吧，跟股市一样。那么你得说房价稳了，你买房了。那么让老百姓怎么能够相信它稳了呢？涨起来他就相信不跌了。你看这句话我在说完以后，网络有人黑我。你说你这句话你用到股市上是不是这样？用到楼市也是这样。老百姓最朴素的认知，不是说你谁官员出来说什么话了，也不是我孟小苏啊，或者是某位房地产专家出来说什么话了，他一定按照自己的常识来判断他还跌不跌了。什么叫不跌了？涨起来就不跌了，他就信了。所以我认为啊，谈到了现在的这个北上深啊，陆续放宽限购，我们要肯定这是好事啊。而且我特别希望的是靠我们大家共同的努力来推动政策向善，尽快的能够止跌回稳。这是中央要求好几年了，我们不要再给政府施压力，说不行你还打压，你还得把房价压下去，这种话对你自己也没好处。你把自己说的都下岗失业了，你还说什么说？你还以为你光是损害了那些有房人的利益啊？整个经济下滑，大家都受损害。我相信中国的房价也一定会走出低迷，实现止跌回稳，然后进入接稳回升。这个孟小苏他这个观点啊，其实跟很多这个房吹的观点是一样的，就是认为反正未来这个票子啊以后是越来越不值钱的，就是我们政府不断的会这个印钞票，只要这个印足够钞票，你未来这个价格一定会涨的。但是你看这2年我们 M2 的一个增速基本上是保持在一个2位数的一个水平吧，低的话大概也能有一个8%到9%啊，反正这个增速是比较高的。但是为什么就大家就感觉不到这个物价在上涨？为什么这个价格还是不断的往下跌呢？也就是我们就之前这个你像央行的这个行长也提出这个问题，现在国内这个资金它就是在金融体系内空转，它流不到这个实体企业，也就是你政府啊，你虽然是在这个印钞票，你是在放水，但是
我们作为这个韭菜，我们感觉不到呀，因为我们可能连接水的这个碗都没有。你虽然上面是在放水，但是这个水是流不到韭菜庄稼地里啊，你还是靠这个以前传统的那套模式啊。你先是给到这个金融机构，然后金融机构再得给到这个大型的这个国央企，国央企再通过相应的这个项目来逐渐的这个分包转包，最后再给这个韭菜，韭菜最后拿不到钱的。这个才是一个核心的问题。你如果要放水的话，一定要改变以前的那种思路。就在我看来，你要搞什么？你要搞滴灌，这个水你要拉一根这个管道，直接流到这个韭菜地里。就你现在印钞票放水要怎么放？你要把钱直接给到这个韭菜手上，这样子才能起到作用。你还是靠以前那种方式，把钱先给到金融机构，金融机构再把钱放到这个韭菜，不可能了啊！这条路现在已经走不通了。好吧，那今天要不然就先说到这里啊。最后还是希望大家多多的点赞评论，谢谢大家。